股市热炒店，投资不断线。大家好，我是主持人 Coco， 我们欢迎江国忠分析师老师好。Hello， 大家好。老师啊，现在目前呢，全球股市持续的动荡，而且 FED 也是要升息打通膨，这是不是有可能是暂时要牺牲股市？因为呢，本周就已经跌了818点，而且还跌破15616，我真的不想要被割韭菜耶。对啊，目前感觉上起来哈，是所有你能够想到的利空，好像全部都跑出来了，都跑出来，找不到利多，对，都跑出来伤害大家了哈。今天给各位一个满满的第三季的前瞻性的引领哦。是的，没错，老师今天呢会给我们满满的保命符，我们赶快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主题，这个股市保命符到底是什么呢 ？Q3 的价值投资股已经冒出头，让我们大家可以发财的价值浮现了。对，那我们现在要先来看一下，老师要带给大家的就是 MACD 的战法是真的很强很棒，每个投资朋友呢都已经有告诉我们留言说啊，江江老师的 MACD 战法真的是一级棒。那如果大家呢想要了解更多的资讯，也可以先加入老师的 Line@ 里面都有满满的资讯。那老师来告诉我们到底这个保命符是什么？好的哈，新的粉丝江老师今天跟各位请大家来做这个学习哈，啊，旧的粉丝来做复习了哈。MACD 战法其实一点都不困难哈，我认为是一般初学者进入股市你可以很轻松学会的基本功哈，一定把它学起来哈。那 MACD 战法你熟悉之后呢，因为MACD 是个指标，辅助型指标，你可以搭配我们待会跟各位讲的哈主趋势线的战法，两个把它 combine， 把它合一哈在一起，那个效果那个威力会更强大哈。好，来直接进入 MACD 了哈。好，我们先讲这个主趋势线好了哈。好，台北股市从去年哈。去年跟今年总共在月线的背景下，它其实只有跌，之前只有跌破5次，它这个礼拜呢是跌破第6次哈。那什么是主趋势线呢？很简单，我是把它设定成月线。月线有人设22天，有人设20天，我是统一把它设20天，大家比较好记哈。月线是等于 MA 二十，是20日的移动平均线。你讲月线，你讲 MA 二十没感觉呀？对，我把它改个名字有没有？主趋势线有没有？这样子就比较强，这个强烈。对，好，对大家的这个感官会比较强烈一点点的哈。就说 MA 二十是主趋势线，站上主趋势，主趋势偏多 ，OK 吗 ？OK， 可以接受哈。可以。啊，如果跌破月线，跌破主趋势线，主趋势变空，是不是也可能够很容易了解？没错。好了哈，比如说站上月线，主趋势多；好，跌破月线，主趋势空，是不是把它练成一个口诀？那这样子，你永远尊重主趋势的背景下呢，你永远可以轻松的一个掌握一个趋吉避凶的契机哈。你看这个图形，从去年哈我们编号一有没有15159出现之前，它先破月线，破月线之后呢，主趋势线翻空后杀了1500点，是，然后在15159落底哈。然后编号2345都是过去去年跟今年前5次。跌破月线，主趋势翻空，都是一个先下再上的格局哈。那我们看本周，本周一呢是跌破了月线，在16323哈，那16300点跌破之后呢，结果狂泻了700多点，818点哈，就是说目前看起来呢，就是说它是去年跟今年第6次的跌破月线，所以投资者是不是很念清楚了？前面5次跌破月线，我刚刚是不是跟各位讲过了？你要做什么？资金的控管，对，把资金减码到50%以下，甚至20%，那你等待落底之后，再把资金水位把它扩大，这样子才能够轻而易举的趋吉避凶哦哈。这是一个月线主趋势的口诀，重复一次哦哈。站上月线主趋势多，跌破月线主趋势空，把它念10遍，然后呢，你就能够把它记忆的很清晰的哈。好，我们再来进行下一个是 MACD 的MACD 的口诀哈。MACD 的组成有两个要件，第一个是柱状体，
第二个是双线哈、哦，其实你就看到个柱状体跟双线就 OK 了。好，两个同步为趋势，也就是说，假设 MACD 的柱状体是红的，在零轴上，那如果它的均双线在零轴下，两个没有同步的话，它就盘整盘啊，盘整盘你就可以稍微观望一下。好，如果柱状体跟双线同步在零轴之上是为多，啊，相反的呢？柱状体跟双线同步在零轴之下为空，你看这一波从18619回档以来，只有三次哈，柱状体跟双线同步在零轴之下，分别是编号一、二跟本周的三，有没有？有啊，第一次啊 ，MACD 的柱状体双线纷纷跌到零轴之下，它是一个波段下跌。编号二也是一样哈，跌破了柱状体翻黑。双线翻到零轴之下，后面也是杀了1500点，那本周是杀了800多点、哦、也就是说，投资人你可以很轻松的按照 MACD 的战法，可以轻松的掌握一个这个大的风险、哦、那言下之意，我们来做沙盘推演，未来台北股市如何会止跌？那一定是什么？会止跌，甚至是反多，一定是 MACD 的柱状体翻红嘛，然后呢，双线跑到零轴之上嘛，所以我说了，你之前破月线有减码，然后呢，柱状体翻黑有减码啊 ，MACD 的双线到零轴之下你有减码，你就未来等它翻红的时候，你就有资金，满满资金底部进场了哈，所以这是一个多空循环的拿捏的很基础的技巧，把它背起来哈，把它练成口诀，应该对投资朋友会这一生呢做股票掌握趋势会有很大的帮助哦。是老师，那这样子目前看起来就是还没有落底的可能跟迹象出现，那现在呢，老师刚刚有讲到要耐心的等待了。对哈，这个我想我认为在股市特别在修正的过程中哈，耐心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哈。先跟各位强调说8523是怎么来的，好，15119是怎么来的哈。前年8523下杀取量，市场极度恐慌，融资连续性大减啊，然后呢爆量之后，我这个孕育出的8523的低点。那去年是15159，很清楚，大家记忆应该很深刻哈。本土疫情爆发，你面对未来是很恐惧的，对，这个不确定性是非常之大的，没有啊，下杀取量曾经一天爆过7000多亿元啊，那吓死人了哈。好，有爆量，代表什么意思？有人卖，是有人卖也有人买，对不对？对，筹码获得大换手之后呢，那低点就出来了哈。那目前量爆出来没有？只有比昨礼拜五四跟礼拜五只有多一点点，但是还不够多哈，代表什么？筹码还没有形成一个大量的换手哈，所以耐心稍微等一下，好，耐心一定会能够让你值回票价哈。好，来再来，真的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了，因为通膨目前现在还没有下降的可能。好，这个就讲到重点了哈，跟各位做详尽的分析哦哈。那这一波全球股市下跌的元凶是美国，那美国的下跌的元凶是什么？是通膨哈 ，CPI 竟然高达了8.6%哈，创下了40年的历史新高。那通膨比市场预期高了很多之后呢，让市场去担忧 Fed 会已经升息，本周已经升息三码了，似乎又预期这个下一次会不会又升息三码哈？那如果会的话，那个压力就很大哈。那市场担忧 Fed 的升息速度会加大跟加快。另外，欧洲也来了哦，这个全球是一个地球村的这个概念嘛哈。欧洲也正式的本周也宣布了哈，也开启了升息的循环哈，甚至是已经正式要公告结束的资产购买计划。那糟糕啦，指股市造成股市什么失去活水哈，这个是很重要，那是目前下跌的原因哈。好，再来就说除此之外呢，更新的一个数字是说美国的密西根消费者指数哈，信心指数出现了50.2，那这个数字是要创下的历史新低啦。好了。高通膨引发经济衰退的疑虑由此而生，有没有？好，就是说目前数字是50.2，万一下个月出现是49.9，那跌破50，那怎么办？好，所以市场会有很多的担忧哈，会变成说你似乎目前因为短时间像 Fed 他们评估啦，最快速能够去压通膨的方式就是透过升息。如果你透过供给跟需求的去调整，没有，那可能需要好几个季度，甚至要一年的时间了，那个来不及哈。所以目前会让市场很担忧哈。
会 Fed 会加入，会变成一个线路加快而且加大升息的这个担忧了哈，这个是很重要的哈。好，再来就是说目前不过我们看哈，今天是六月中旬嘛哈，马上到六月底跟七月初哈，一到七月就变成进入什么第三季了哈。是，那市场目前解铃还需要系铃人，系铃人了哈。美国的下跌导致于通膨的高涨，那如何止跌回升？那一定是需要什么通膨的下跌嘛，哈，啊，这个至少的一个趋缓的这个状态。那我们判断第三季会有三个因素去创造一个全球股市修正进入尾声，甚至起死回生的契机哈。原因如下：第一个，我们供应，我们看到今年有经过产业的调整，比方说这个中国封城带成的影响啦，啊，这个全球供需，因为怀疑这个经济会衰退，供需做调整哈，因为你认为未来经济有可能会衰退，你会停止嘛，停止一个扩张的这个投资，对不对？你会稍微丢一下哈，也就是说经过了调整期之后呢，供应链其实陆陆续续的舒缓，像说中国已经解除封城啦哈，那之前递延的订单开始会慢慢的在第三季甚至第四季来做发酵哈，然后呢每年的第三季底开始呢都是一个电子业的传统旺季也会来的，那去年造成很多这个通膨高涨的原因是什么？原物料飙涨，价格飙涨哈，那目前全球只有石油的价格还没有拉回哈，你其他的原物料价格都已经普遍的都下降了哈，这个特别重要。那我认为第三个因素是第三季很大很大的观察要点。那我们看到最新的通膨这个 CPI 是 8.6%， 对不对？对，它是 Q2， 那是这个上个月五月份跟去年的五月来做比较，那进入到去年的今年的第三季，它要比的基期什么？是去年的第三季啊。对。可是去年第三季的通膨已经开始往上做这个提升了哈，也就是说，目前你就在今年第三季新出炉的CPI 的数字会比这个 8.6% 应该会来的很明显的会越来越小，就是说在第三季获得一个缓解的这个情形哈，这是我们认为支持在通膨现在有可能是历史的最高值高原的附近，好，我们都是我们认为这个通膨有可能在第三季获得缓解甚至下滑的因素哈。那通膨我们看下一个啊，通膨化这个下滑有什么好处呢？那大家怀疑的担心最担心的经济衰退的情况呢，有可能在通膨获得控制甚至下滑之后完全做消除了。我们一直讲说什么，我们下跌全球股市下跌导因在美国股市，美国股市崩跌原因在通膨，那一旦把最重要的课题哈，这个难题把它化解之后呢，美国股市的低点有可能从此哈孕育而生哈，所以我们认为台北股市在第三季就有机会重回多头的轨道，正向的行情了。是，难怪老师说可以在第三季呢寻找一些价值浮现的股票。是，因为如果说在破底之后呢，15616，那甚至跌破了老师刚刚讲的15159，而且会出现了下杀取量。现在目前的量大概在3000出头亿左右，还不够。对，你看，我们看回顾上个礼拜有没有成交量都是在2000多亿哈。对。怎么谈怎么杀都没有量，都没量。没有量你就必须拖时间嘛。那拖时间一拖久，市场信心会更没有哈。比如说，我们希望是快速的解决啊，既然有风险有利空，一次把它反应完毕之后呢，出现下杀取量，筹码换获得大量换手之后，我们认为低点由此孕育一生哈。好，来，然后给各位看这个技术面的这个解析哦哈。那本周你看不是一根长黑，有破了前低，可是投资朋友你会发现，这是在18619回档以来周线的 K D 值首度出现哇低档背离的契机耶，过去从来没有发生的低档背离出现的哈，也就是说，就这个观察点而言，说低点有可能逼近哈，就算跌破也可能不会太多哈。那下礼拜你要特别留意去观察啊，低档周 K D 的低档背离之后呢，它必须突破反压。那反压如何去做计算呢？用三周移动平均线，就是说你把上周跟本周的这个价格这收盘指数跟下周一新开出来的这个加权股价指数呢，相加三周的收盘价相加除以三，会有一个新的数字。那个数字目前推估在15900附近哈，就是说台北股市下周能够突破15900。
而且守稳不破，那周 K D 的背离由此孕育而生，那低点，今天低点就不会再做跌破了哈，因为背离形成一个成立的这个情形。那万一15900反弹之后，它没有能力突破，再跌破15500点，会有什么？我们一直提醒大家的，可能会有融资多杀多的风险哈。好，我们先凡事做最坏的打算，做最好的准备，做最坏的打算。那万一破15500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看月线的这个分析哈。好，我认为低点还会有 ，maybe 会测到15159，但是我认为不会太多，而且有可能是今年第三季我们说通膨要获得化解之前哈，最后赶底的这个情形哈。那为什么呢？我们看从8523涨到今年的高点嘛，它总共涨了10096点。是，我们不是有大家很熟悉吗？这也是大家可以去学习的哈。黄金切割率，黄金切割率有0.382、0.5跟0.618，最强势的多头回档是0.382。好了，我们去帮各位做计算好了哈。8523涨到18619，回档0.382，是回档了这个3856点。啊，如果你用18619减掉3856呢，低点在14753。是，然后我跟各位提示过了哈，去年五月份有报低档，有报出7000亿的成交量，也就是说结论如下。万一跌破15500点，那可能就一定会有破底之后大家恐慌的啊，这个多杀多的这个情形了哈，去做个下杀取量。那万一真的出现最坏的情形是下杀取量来到了逼近15159，甚至跌破15159，来到了15159跟14753之间呢，我认为是回档0.382之前，今年大修正后的最好的价值型投资的买点，给各位做参考。太好了，最喜欢能这样，这个时机点可以让我们做财富重新分配。对，这个很重要，很重要，很重要。对，也就是说，我们跟各位提示说，每次破月线，对，你要注意风险，把持股降低之后，然后在场外观望，耐心等一个多杀多之后呢，修正结束之后一个财富重分配的契机，这个很重要。是的，所以老师今天大家准备了5档逆势抗跌的多头股留给大家来参考，那我们就先一档一档来帮大家来做解析，有久威、旭元、宝一、胡联以及宝瑞，先来看一下久威。好的哈，那目前各位提示哈，就是选股的部分，因为大盘的月线是跌破的， MAC 的战法是在零轴之下的哈，那周 KD 是首度出现背离，还没有确认背离成立哈，所以投入资金还是尽量压低一点哈。好，然后给各位做分享的是，能够在台北股市喋喋不休啊，然后融资多大多的恐慌的气氛之下，还能够符合多头的现行的股票，各位来做分享。那第一档是这个久威哈，这个横盘一字底头。投资朋友，你看今年3月、4月、5月没有，股价完全都没有动，都没动。那个叫口诀叫什么？横盘一字底。横盘一字底的股票很少出现，真的，你去看过检视过去一两年的台北股市的个股的 K 线图，很少出现。那既然是很少呢，就很宝贵哈。一旦出现之后呢，你看哦，横盘一字底的尾巴会发生什么事情？会发生所有均线都纠结在一起，然后一根红 K、两根红 K 会让它的均线变成什么？一个天女散花型的大多头的黄金多头排列，它目前完全符合哈。那下方的指标是不是可以采我们的 MACD 战法是不是可以拿来重新用一次？可以。柱状体翻红，现在零头之上是个多头的表征，对不对？好，由此就是一个底部成型的久威，给各位来做分享哈。那第二档我们看下这个旭元。好，这个旭元是做什么呢？就是一个科技业的一个包装，包装的材料的这个部分哈。那整个第二季开始，它这个进入什么？进入一个基层带啊，我们下方写的哈，基层带还有一个收缩膜的销售的旺季哈，那目前获利是蛮不错的哈。那现行是头头高底底高，有没有？我们看到六月初的高点突破五月份的高点，那六月初创高后的压回，它低点并没有跌破五月的低点，也就是说它的两个高点连线跟两个低点连线都是一个正斜率的这个情形哈。那今天股价是整理过后的 MACD 翻红第一天，哎，是不是又符合我们的 MACD 的战法？是的，所以它也是一个整理过后起攻的一个现形哦。
好，那另外一档宝益也是一样，在 MACD 在零轴之上也是柱状体翻红，今天也创高呢。好，这个宝益除了我们跟各位做的特别做技术面的解读之外呢，股价在月季线之上，对，月季线金叉MACD 战法一个标准的多头之外呢，因为今天汉翔喷涨停板，是，然后那个这个宝一呢，它是做这个航空业的隐形的零组件，就是说它跟美国的大客户呢来做做生意的时候呢，它不用透过汉翔代理，它直接一对一哈，它目前看起来是订单有一个明显的成长性的这个效果，然后呢技术面也因为在预期营收会起飞的情况之下呢，技术面今天一举的做突破。也是符合一个底部起涨的形态的。好，那这是航太股的一个部分，那下一个是胡联，也是车用。好，这个胡联就很重要了，说它是一个股性比较温吞，就是说去年一整年都没怎么动，对，然后呢目前在很多电子股形成一个补量下杀的情况之下，它反而能够异军突起哈。你看受惠到中国汽车这个购置这个税额哈减半的激励影响呢，营收会成长10%到15%，有没有？它是一个比较稳扎稳打型的，它没有爆发力的成长哈，但是是一个蛮确定一个稳健型的这个成长。那目前是因为美系的电动车还有这个高频的连接器哈，开始预期会在 今年 Q3 跟 Q4 来做放量哈，带动它的营收的升温，所以目前现行有没有也是一个整理过后没有形成一个破底，跟目前正在被像被股市提款的这个电子股哈的状况不太一样哈，它属于一个逆势里面突围的一个族群，指标中的指标哈，那特别留意哈，它最近的两个礼拜呢都在135跟125之间来做盘旋，它能够下周如果能够突破135的情况之下，它就有可能展开一波的这个小波的攻击哈，应该可以来做期待的。还有另外一个呢，生技股也是逆势突围的个股呢。好的哈，这个6472的宝瑞投资朋友可以稍微特别留意一下，因为有一个特殊的利多哈，它除了独家拿下美商的非避孕药代工合约，然后每一季的营收贡献近1亿元之外呢，那未来还有透过加拿大的子公司跟美国的公司来做合作哈，去生产什么不含荷尔蒙处方签的这个避孕药，它的商机又比之前的更多更大哈，特别留意哦哈。然后它还有并购的安诚国际药业呢，展开整个全球重要的一个 CDMO 的企图心哈。那预期市场预期是下半年会有蛮大幅度的成长，目前现行是全部是多头排列。MACD 战法是稳健的多头哈，也可以特别留意它后续的发展哦。是的，那谢谢老师准备了这五档的逆势抗跌的多头股，留给各位投资朋友来做参考。老师刚刚也是把很多技术线型、基本面都跟大家分析的非常非常的清楚。那也要记得每周一到周五的晚上9点半准时在 YouTube 上面首播，欢迎大家一起来收看。记得按赞、订阅、留言、加分享、开启小铃铛。也记得呢，荧幕上有老师的 Light 跟 Telegram， 大家都可以加入跟老师互动还有交流。因为老师在假日的时候也会发布战报，留给各位投资朋友来做参考。我们再次谢谢老师，谢谢，拜拜。